大家好，昨天呢，我看到一位博主啊，他是一个学生啊，暑假的时候呢，特种兵旅行最近比较很流行嘛啊，去了很多国家啊，因为哈萨克斯坦免签啊，这个免签那个免签的啊，去了中东啊，包括北非那个埃及啊这些比较消费比较低啊，又有一个什么叫维兹航空的啊，价格也比较便宜，那背包旅行嘛，就这么简单，出去旅行呢，就是1个月。可能然后去了很多国家吧，快10来个国家了吧。10月份办了美国签证，被拒绝了啊！拒绝，据他说的话是很奇怪啊，问都没问他什么问题啊，只是问他，哎，你护照给我，那护照的话2本啊，可能就是年纪小的时候呢办了一本护照，那个时候护照呢是五年的有效期啊，小孩子是5年有效期的啊，大人的话是10年有效期。那2本护照进去之后，呢，签证官翻了翻之后，指了指啊，就手嘛。摸了一下，翻了翻，面部表情非常诧异啊。他诧异的点在哪里呢？我觉得，因为他去的国家太多了啊，而且特别杂啊，这都去了这种非主流国家特别乱，也看都看不懂啊。你怎么去了这么多国家？这样的话，你很多人都在网上说刷本刷本对美国签证有帮助啊。我应该这样想啊，出国旅行记录对美国签证是有帮助的，包括对办其他国家签证也是有帮助，但是。你这样子特种兵旅行式的，容易有刷本嫌疑。你往往是有刷本嫌疑了之后才会把你拒签了。你当签证官不知道刷本吗？他肯定知道，对不对？那知道的话，那他就觉得你是为了办美国签证你才去这么多国家，你特意而为之，不是说你这个是无意而为之。我是这样想的啊。而且呢，你现在10月份办美国签证，你这么早办，你又不及时出门。你这刚刚去完这么国家，你要出去美国，会不会又有嫌疑呢？对不对？总而言之吧，说呢，你这个出国旅行记录啊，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板块啊。这个160表格上所有每个信息其实都很重要，如果说不重要的话，都是废话啊。你看嘛，那个让你填写那个板块嘛，让你填写时间、地点啊，国家就是时间国家啊，让你填写啊。在澳大利亚签证里面或新西兰签证里面甚至要求你填写什么入境口岸包括什么机场都要填写我记得新西兰签证里面要求你填写比如说泰国入境的话，在素万那普机场我还特意去翻译了一下素万那普机场怎么翻译我记得很清楚连口岸都要让你填写因为他甚至要知道你是陆地入境呢还是坐飞机进去的2个维度就是时间和地点，这个是绝对是不会错的那所以说呢，你只考虑的是地点，就是国家这个列表地点列表你有了，但时间呢，时间这个维度，说实话，其实也是一个考量标准。那比如说一个人3月份去了日本，4月份去韩国，5月份去新加坡，6月份来办美国签证，换了我是签证官，我也把他拒绝了。为什么呢？就跟办信用卡一样，你这个好像是为了办卡而办卡，是不是？那比如说我自己办信用卡还是比较了解的那比如说你短时间内办了很多家银行的信用卡可能第1张、第2张会发给你，第3张、第4张的话，他会在审核信报的时候发现你最近有办卡记录过多，他为什么会把你拒绝呢？就是因为你办卡太多了。什么出发点呢？出发点就在于你这个人是不是最近要有用钱的地方，有这个跑路风险，或者说欠债风险，或者说套现风险这些风险，所以说他把你拒绝了。否则的话，一般人的话怎么可能短期内办这么多卡？如果说你在1个月办1张这种也是不正常的你说半年办1张或3个月办1张慢慢增加也可以包括我自己本人吧，其实这么多信用卡的话，也是花了5、6年时间办出来的。那这个思维的话，你可以应用在这个签证上呢。你说你这短期内刚刚去完这些国家，然后你要去美国，换了我也觉得不太合理那包括我自己本人的话，我是2015年去的韩国济州岛，2017年是去的泰国，这样的话中间是间隔2年，2018年我才办的美国签证，17跟18年，就是在办美国签证之前，我上一个去的国家是去年去的国家，那等于说我这个2015年到2018年我去了才2个国家我也没有说去了什么发达国家，就韩国济州岛跟泰国，我签证费1分钱都没花过那时候。为什么呢？泰国签证那个时候是泰国国王去世，是免签证费的上面是这个签证费空格里面是0那韩国济州岛的话是免签当然免费了你看我当时这样条件好吗？其实我平常也是个普通人也没有说
太硬的东西啊。那就这样子，那我也通过了，说实话，只是有出国记录嘛，就这么简单，而不是说，但是你要跟他比的话，其实他还去过，我记得好像他还去过新加坡啊，我都没去过啊。那跟他比的话，那我这个出国记录完全不如他了，对不对？那核心来讲，去发达国家肯定要比去这种非主流国家好啊。而且呢，你看你去的回国家啊，哈萨克斯坦啊、埃及啊、中东啊，你换来换去还是亚非拉，对不对？还是亚非拉，还是第三世界国家。你这些国家多也没用，多也没用，你去1-2个也得了啊。如果说你用办美国签去多了，去1-2个得了，而且你还去这么多，你还这么频繁，还这么在短时间内啊，还得你要考虑跟你的身份匹不匹配啊。第一个的话，我刚刚说了啊，时间间隔很重要。第二个的话，跟你身份匹配很重要啊。那比如说你这个工作的人，刚才我说的嘛，3月份、4月份、5月份连续出国，你一个正常上班族，你有这么时间出国吗？之前有一个我们在微信群里面嘛，一个朋友啊，他每个月都出国啊，美国签证就挂了，他想不通啊。他自己说是自己是个旅游爱好者，他说他是一个国营企业的一个经理还是啊。我觉得你这个出国太频繁了。其实他也跟我说，他是当时知道啊，美国签证是比较考量出国记录的啊。他去了比较多次的新加坡。我说呢，第一点的话就是你去的这新加坡啊太频繁了，人家签证官也很怀疑你怎么每个月都去新加坡。他说他去购物。第二点的话，你的频繁啊，同一个地方还频繁。第二个的话，时间上也很频繁，每个月都去啊，你这样的话更不好。而且他办美国签证之后，第一次被拒绝之后，他立马又申请了，又被拒绝啊！我说你不要这样子嘛，你越是想要的东西，他人家越不给你，越是觉得你这个人拼命的想拿到，包括甚至他可能还怀疑你之前的所有的行为都是为了办美国签证而做的啊，特意而为之啊。还有啊，我想到一句话啊，就是日久见人心嘛。其实考量一个人标准啊，就拉开时间长度啊。你如果说这个人啊，那第1年去日本，第2年去韩国，第3年去新加坡，这样的情况啊，甚至在这个时间的月份上啊，也跟你的放假时间能匹配上啊，大概都3月份几号啊，那你可以说你的年假，这样的话，我觉得比较合理一些，让签证官看起来，哎，你是一个正常上班人，每年出国旅行一趟，哎，这是不错的生活方式嘛，啊，至少看上去小康了，对不对？第3点啊，我想说一下啊。不要刚出完国你就立马去办美国签证。你看他这样子啊，刚刚暑假结束啊，现在10月份，你都没有到下一个寒假或下一个暑假的时候，你就去办美国签证。你有假期吗？你办了，现在你能出国吗？你不用读书了，是不是啊？那所以说啊，特别大忌啊，就是有些人啊，反正上次我也知道，有些人刚去完欧洲申根签证啊，觉得自己拿申根签证。去完了申根，瑞士、法国、德国一系列国家啊，去了很多国家，表格上一填，哎，很好看啊。但是你这些国家去的这个时间点啊，相当于在同一个时间点，对他而言呢，你只是一次出国，你去的国家虽然很多，但一次出国，而且你这样子刚去完这么多国家，虽然说去那么多国家，但是你就立马来办美国签证，你是不是让我认为你有刷本嫌疑？我们可以换位思考嘛，你就换位你想你成这个签证官，你怎么去评量这个人是不是刷本的和不刷本的，就这样子去评判。所以说要有换位思考，我就是这样想啊，其他的没有什么啊，只是说呢，我对办信用卡这点还比较了解。那信用卡是不是也有些人是为了办这个卡办那个卡，有刷卡，也有这种管啊做记录，类似吧？这种逻辑的话。其实都相通的。